好了，咱们现在看到是东西场攻大战，左边是西场，右边是东场，河池对战小孩，老二有点着急了。今天晚上这场比赛，小孩的币数比何时少了一颗币啊，目前对他来说也非常的关键。你觉得这一币谁能获胜后呢？八尺男对战小孩的库拉，完了，小孩这里把比分双方的币数啊，两个队的币数追平了。亚王现在也是非常的郁闷呐、我前面打下的江山呐、败家子儿和吃。还有十颗币，双方的币数已经追平了，追平了。因为比赛是安排的，所以说双方不知道对方的出场顺序啊，这个就是天意了。太皇恒毅来了，兄弟晚上好，欢迎西人爸爸。克里斯蒂亚诺，现在小孩主打什么版本啊？现在小孩是98、2000、14，还有两个月之后的拳皇15，明年啊正月17发售的拳皇15。克里斯蒂亚诺、罗纳尔多，你也喜欢拳皇吗？喜欢拳皇，你可以加入咱们的粉丝团，好吧？最强啊，最强的98。咱们先看比赛啊，感谢克里斯蒂亚诺兄弟的比心。喜欢看拳皇你可以加个团，每天晚上咱们都在直播啊。今天晚上对决来自于河池对战小孩，双方的队伍的币数已经被小孩追平了，现在对于小孩来说有点被动了，因为他的库拉马上就 KO 掉了，还有一个绝对的主力就是他的玛丽，号称超级玛丽。老二现在目前掌握了两管血的优势，我去，小孩这个偷下团被何池踩了个正着，怎么办？段子去绝尊角打完之后，小孩血量非常被动了，马上小孩近身就要开了吗？要不要开？小孩没有血了，哎呀，何池一个前逼啊，这是个中段子。那么现在何池又把币数给他反超了，谁猜对了？谁猜对了打个6来，猜错打个9。
越来越刺激了。现在小孩的地主还剩下了九个币，谁输到七个币谁就下去了，谁输掉七个币谁就下去了。昨天晚上比赛十四小孩输给了日本啊，输给了日本 M 打。感谢大家的战榜支持，谢谢兄们。如果说你们第一次来到咱们这个直播间，可以给咱们这小中学小主播呢支持一下，加入咱们的粉丝团。本场比赛是三对三的组队赛，左边是对方的河池西厂厂工，右边是东厂厂工。儿子 King 如果说解决不掉的话，河池就休想赢下这一地，太难了这家伙。牢牢把节奏给他控在自己手里下，现在小孩的 King 可以说是哎拉开距离调整一下节奏，可是又要被小孩牵制住了。他目前滑铲偷盗还有十八秒，小孩怎么办？能顶住吗？东丈叫出来，直接自家小跳 CD。 可是完全不敢松懈，不敢给小孩任何一个反击的可能性。现在小孩手上只有一个援助的机会，他的库拉是他中间，老二现在还是很被动的，毕竟他的中间的血量再次已经血量没有太多了，叫出援助掩护自己。又是一个断子绝孙脚，那现在库拉能顶住吗？海头蹲地下还敢跳，嘿，真的是何池知道小孩在堵他这龙，他直接虚晃一下原地小跳，他没有前跳，而是选择原地跳。弹幕寒烟啊，有啊，但是少了很多啊，少了很多了。我勒个去，又是一个断子绝孙脚，玛丽现在被顶的真的很疼，但是何池这边是没有援助的，小孩暗自庆幸啊，得亏何池没有援助东丈。垂直剑有援助，再次升龙，漂亮，双升龙啊，双升龙，欢迎我科科大佬回家。本场比赛河池对战小孩对局来到了大将战了，淘沙上来就是欺负你没有援助，但是河池有援助啊，河池又把小孩干了一分。